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古诗赏析时间。今天我们将一同走进唐代诗人王昌龄的世界，感受他笔下的月夜美景与深沉情意。这次的主角是他的名作《同从弟南斋玩月忆山阴崔少府》。话不多说，让我们一起品味这首诗中的故事吧。同从弟南斋玩月忆山阴崔少府原文如下：高卧南斋时，开为月出土。清辉淡水幕，掩阳在窗户。冉冉几盈虚，澄澄变金谷。美人清江畔，是夜月饮苦。千里共如何？微风吹兰渡。诗的一开头，王昌龄便为我们勾勒出一幅清幽的月夜画卷。高卧南斋时，开为月出土。他与堂弟在书房中静卧，掀开帘幕，清冷的月光洒在水波与树影之间，月光如流水般倾泻，柔和而淡雅，映衬出南斋的幽静。这一场景仿佛将我们带入了一幅静谧的水墨画。接下来，诗人从眼前的月光转向对时间与人生的深思。冉冉几盈虚，澄澄变金谷。明月的圆缺交替，见证了无数古今的变迁。月光依旧清澈，而事实却早已不同。王昌龄通过这种对比，感慨时光流转，人生短暂。这种深邃的哲思为全诗增添了厚重的历史感。诗人突然想起了远方的友人崔少府。美人清江畔，是夜月饮苦。这里的美人不仅指崔少府的高雅品格，更融入了诗人深厚的友谊与敬意。他想象崔少府此刻也在清江之畔，对着同一轮明月吟诗，抒发乡愁。那份遥远却深切的思念跃然纸上。最后两句诗，千里共如何，微风吹兰渡。诗人以兰渡的香气比喻友人的品德与才华，这香气随着微风传遍千里，仿佛是诗人寄托思念的象征。这一结尾既清新又含蓄，将友情的深沉与温柔传递到千里之外。这首诗之所以令人感动，就在于它将眼前的月夜美景与对友人的深情巧妙结合。王昌龄从宁静的自然景致，延伸到对时光与人生的感悟，再到深厚的友情与思念，层层递进，情感浓烈却不失典雅。整首诗用字精妙，画面感强，情景交融，耐人寻味。这首诗创作于一个月色如水的夜晚，王昌龄与堂弟在南斋对月而坐，心生感慨。他借助这轮明月，表达了对远方友人的思念与对时光意识的叹惋。这是友情与诗意的完美交织，更是一篇千古传颂的佳作。怎么样？是不是觉得这一轮明月也照进了你的心里？如果你喜欢这样的诗词赏析，请为我们点赞、订阅，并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。